来，这叫进站的启动盘。啊，人咧徛的时阵，恁敢有发现到有诶原厂的，也是改装的烟影带入去，即个也无改。感觉实在后壁拢会发个锵锵锵，砰锵锵锵砰那种声，就是这。啊，这是四粒的，啊，这是五粒的，OK， 所以五粒的一定较勇。啊，过来伊的勇的吼，第一，这弹簧嘛较长，这弹簧嘛较长。啊，第二点，伊这珠啊，1、2、3、4、5，5粒珠，5粒珠咧网一定较有力的。啊，过来你的机车嘛较生力，转落去迄个伊较袂空转，较袂食较重力啦。啊，转的时候也运转比较顺。有好有坏啊，啊坏的是价钱贵一点点，对啊，像这种的久了，有的拢会到尾食一粒珠仔死去，啊就困塞了咧撑，我搁之前有看过有人徛到这珠仔，这规个拢破去的，崩出来的，但迄较少啦，若是有拄过，这种的很适合长期上雾破沙用这强化版的就袂歹啊。推销了，我是觉得说还不错啦，这个可以改。